这一集我们来搞 iPhone 13中层的分层测试。因为 iPhone 手机叠层的设计，摔一下很容易中层造成虚焊。此集为了测试中层的温度以及拆卸的手法来进行技术分享。OK， 现在开始。首先，我们把主板上的散热贴纸用风枪轻轻的加热一下，然后全部给去除掉。如果你不撕掉这些贴纸，分层的时候这些贴纸也会吸热。现在我们在显微镜里看到的是主板的一些版本信息。这个贴纸上面有一个 A15， 它是在硬盘的反面，也就是在夹层中间里面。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来对它进行中层分层。首先呢，我们底部有个加热平台，底部达到190度，因为这个锡呢它是高温锡，而我们上面加热的温度是330，40，加热的时候呢要非常的均匀，然后呢这个时间也相对来说要稍微长一些。只要温度散开，然后均匀，这个底下就不会产生爆锡。分层之后，我们打上助焊膏，用于我们快速的助焊。而整个 iPhone 13它这个底下都是高温锡，拆卸的时候呢，温度刚才说过了，一定是要均匀。第二，在打这个助焊膏的时候，尽量不要碰到下面的芯片，然后烙铁400度，从上至下轻轻的去刮漆。刮漆的时候呢，力道要轻盈一些。因为如果你不够轻盈的话，下面的焊点可能会给你刮掉，或者是刮的漏铜。因为有助焊的作用，所以呢，我们用吸气带去拖它的时候呢，也是非常湿滑的。底部焊点平整，然后我们把它清理干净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单板来看一下它的开机电流。这个开机电流呢，我们可以用作一个参考。上一集我们已经讲过了，电池检测引脚检测不到，它是不会开机的。那么单板它也不会产生较高的电流。现在我们单板用电池去测试它。是 OK 的，可以开机。而我们刚才的电流呢，只有145左右，也就是说，电池检测引脚它是属于加密的。由于检测不到电池的数据，而 CPU 的核心 SOC 部分就不能产生启动工作时序的条件，所以你看到的电流是140多，根本达不到开机电流。中层磁吸网我们已经有了，是由米景公司提供的。接下来之后呢，我们用风干好的锡浆。同样，我们用高温锡去磁吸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温度呢用的是360，40，增加了30度，因为是高温锡。说到温度呢其实只是一个参考，在我们所有的视频里边，我们只说了2组数据，一个是330，第二个呢是420，40，是为了方便给新手去操作而说的2个固定的温度。其实温度随便啦。中间层制好锡之后，这时候我们开始进行贴合了啊！全程用了一把风枪，861全都是直风，用镊子在边上进行校准，然后风枪一边加热，慢慢的，然后校准 OK 之后呢，风枪大刀阔斧的4周散开所有的温度，最后焊油往外溢的这个过程就算 OK 了。开启无敌智能小风扇，这样可以快一点。而在这个之前呢，我们通常都是嘴冷的。OK， 最后我们装机测试，现在已经是凌晨3点钟，我的声音可能有点沙哑，这个配音不是非常的 OK， 兄弟们可以帮忙点个赞吗？因为早上9点钟就可以激活手机，我们还有 iPhone 13 Pro 和 iPhone 13 Pro Max 在进行测试，排队当中。所以呢，这个 iPhone 13是23号我们提前拿到的，它是不能被激活的。但是我今天要把这2个视频搞定，明天呢我们还要继续。OK， 进入激活界面了，中层的分层数据也提供给大家了。